喂，爸。最近怎么样啊？你都不吵，我带你来做什么？在这大城市里，每个人都有地方可以去，有朋友可以见，有家可以回。我知道我们经历着无法形容的寂寞。Can I come in？ 直到遇见你 ，I will never forget this。你是我的纽约。